人一位位展示给远景看，去上学却殒命的14岁孙子，浑身都有疑似被霸凌殴打伤痕的照片，还拍拍远景的肩膀。要是皮带一个脚带，能把事实查清了。12月28号，中国河南省商州市宁陵县玉华园中学外，成千上万不满警方定调学生是轻生坠楼的民众聚集，一度推倒铁门冲入校园，诉求要真相。大批警力到场，与现场群众发生激烈推挤，有民众被压制拉走。当天晚上，数以百计公安警察在宁陵县到处设卡拦人，封路戒严。还有网友分享派出所警告不许去事发学校的简讯，商州市也以大雾为由封闭全市高速公路，形同封城，惹得网友大开嘲讽，说这场大雾真听话，及时又讲政治懂上意，还说这雾气是来自坦克，之后就会是炮火的烟雾。在徐子日扰乱陈宇，依法处理。远景高举辣椒喷雾喊话，即便到处都有警察把守封路，29号群众仍然再度聚集，到了30号还出现了宁陵对外网络中断的消息，而网络上也传出学生死因不单纯的揣测，有人说是被同学殴打致死，校方为了掩盖伪装成坠楼，也有人说是因为发现老师的不伦恋才会死于非命。面对众怒，政府当局大动作封锁，恐怕会让事态越演越烈。新新闻综合报道。